就想回老家，回去种种地，这辈子也就算过去了。七叔，你这说什么呢？你在我们周家待了大半辈子，为我们周家吃了多少苦，这外人不知道，我周瑜还不知道吗？你说你这一走，那别人怎么说我？这背后肯定戳我的脊梁骨啊，骂我没心没肺、忘恩负义。我是这种人吗？如果我周瑜真是这种人，你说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七叔，我从心里一直把你当我的亲爹看。我知道，你让我来照顾你，为你养老送终。这要不然的话，我以后到了地下，我怎么去见我爹呀？少爷，我是怕我连累了你。什么连累不连累的？我更怕我连累你。回去吧。你这是啊，七叔想回老家了。这岁数大了，总想着叶落归根嘛。我答应七叔，等一切风平浪静之后，就送七叔回乡下养老。哎，到时候可别忘了带上我呀。哼，他也是敢不带你啊，我都不答应他。红叶同志的情报说，韩涛是个十足的党国走狗，不可能走和平起义的路线，还会阻碍我们和石义堂的接触。韩涛是潘团长的堂哥，他为了阻止石义堂来九阳担任二六三师师长，已经在出发之前自杀了。他这次来一定是为了报仇。这个情况对我们来说有利也有弊。对，我担心潘涛会铤而走险取代石义堂，那我们之前的策反工作就前功尽弃了。所以我们必须抓紧时间。昨天晚上小龚和乔副官又见了一面，向他传达了我们希望石义堂在解放军渡江之前和平起义的意愿，但被他拒绝了，这也是意料之中的事。现在潘涛一来，石义堂的处境更危险，仓促起义太冒险了。对了，还有一点必须引起我们的重视。石义堂担心我们党会出尔反尔，将他视为乙级战犯来审判。他能有这样的担心，说明他还是有和平起义念头的。对，这个情况你马上向你的父亲汇报，等候上级的处理意见。好。啊，对了，这份情报你是怎么搞到手的？今天早上红叶同志主动和我联系了。你见到红叶同志的庐山真面目了没有？连个背影也没见着，他每次出手似乎都不走常规路线。我们必须设法保持和红叶同志的常态联系，充分掌握石义堂的一举一动。要不我们再派个人进驻石府，让他与红叶同志取得联系，彻底打通这条渠道。我们也可以让他和石义堂进行沟通，充分取得他的信任，并打消他的顾虑。这样也好，但是我们怎么知道红叶同志是不是就在师府？应该在，这是女人的一种直觉。来来来来来，多吃一点啊，再喝一杯。好。涂小姐，
你比我想象当中更加的惊艳动人。那就算是西施在世，也不能和你相比呀。潘副市长是在哄我开心吧？我怎么能跟西施相比呢？哎呀，我说的都是实话。我就喜欢听真话。我们这个政府就是因为说真话的人太少了，才走到今天这个地步。算了，不说了。来，潘副市长雄才大略，又深得宋司令赏识，一定前途无限啊。哪里哪里，今后啊还靠涂小姐多多的支持啊。啊，好说好说。来，为我们京城合作干杯。好，干杯。这就是我经常跟你提到的老周。老周，你好。啊，你好。没想到啊，我们大峡谷的游击队长这么年轻，今天我们终于见面了。周书记，你下命令吧，要我做什么？我听小工说，你的舅舅在石府做厨师。对，我舅舅在我们老家是出了名的一把勺，他炒的菜呀，让我从小就馋得不得了。你的意思是让我打进石府？哎，长仔你来了。哎，哎呀，你可来了，我这一个人忙得团团转。哎，你来就好了。舅舅，我就是冲着你来的。哎，那太好了，来，把刀给我。嗯，好。帮我切菜。好。啊。嗯。大叔，你这外甥女干什么的？你难道眼睛瞎了？我干什么的？看不出来吗？你，哎，老总别介意。杨子说话从小就这样，特别直。杨子，这是庄园家的大宅子，以后说话可注意点哦。啊！哎，你干什么？我还想问你想干什么呢？就是庄园大人吃的东西，他都没动筷子，你居然先吃。如果我告诉他，你小心吃不了兜着走。挺有个性。今年多大了？哎，马叔，哎，这外甥女长得挺俊的。哦，那当然了，她是我们老家有名的大美人。啊，我得警告你，千万别胡想乱想啊！杨子是有人家的女人。啊，我就随便问问。哎，好了，您先忙啊，动作快一点，弟兄们可都等着吃饭啊。啊，哎，情况怎么样？应该没什么问题。没问题，我要的是准确答案，而不是这种屁话。乔副官，我又不是保密局的人，哪能查那么清楚？猪脑子！怎么回事？下去吧。师座，厨房里来了个新的帮手，是老马的外甥女。这有什么大惊小怪啊？我就怕他是共产党安插下来的卧底，那就太危险了。我告诉你，共产党的地下党没有什么可怕的。但是潘军和雪兰这两个人有问题，你马上派人去查一查。是。但是一定要记住，在解放军渡江之前不要跟共产党有任何联系。我觉得这里边有问题。是。哎，小雨。啊，你干什么去？我肚子早就饿了，想去看看厨房怎么还没做好东西。哎呀，正好我也要去一趟，走吧。哎，走。
小姐，涂小姐，有事吗？我收到内线情报，说有共党分子潜进了市府。哼，走。你说我们就这么闯进专员大人的府邸抓人，是不是有些不妥？那我就派人监视他，一有情况我就向你汇报。不，这样太慢了，万一让他跑了，我们后悔都来不及。侯站长多次骂我们行动缓慢，这次怎么着也得弄条大鱼。走。哎，你就是那个新来的小杨吧？是的，夫人好。这谁炒的菜这么难吃？我做的菜。难怪像你这种人也配来我们家做饭，这万一传出去的话，还不让别人笑掉大牙了？小雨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我觉得这个菜挺好吃的呀。妈，你这档次也太低了吧！如果这种菜都叫好吃的话，那干脆我到厨房我去做菜得了。小姐，你要是觉得哪里不合适，你提出来，我好好改正。我觉得整桌菜都不好吃。你看看这个，那么辣，那个菜又那么咸，这汤看上去也不怎么样。我劝你啊，还是赶快收拾东西回家吧，这种地儿根本不是你们乡下老待的地方。小雨，太过分了。我们不能在食府抓人，等他出来后再抓。记住，一定要干得无声无息。是。小姐，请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好好改正。我给你一次机会，就是害了你，让你自以为能蒙混过关。其实九阳城里藏龙卧虎的人多了，像你这种连菜也炒不好的人，赶快还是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吧。小雨，你今天怎么发这么大的火啊？人家小杨刚来，对家里的情况不了解，也不知道咱们的口味如何，过一段就好了嘛。啊，小姐说的对，像我这种乡下厨师就不该进城，更不该进专员大人的家门。你知趣就好，赶快走吧，我现在就不想见到你。石专员，石夫人，我走了，再见。哎，小杨。哎呀，小雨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太过分了。妈，我今天心情不好，看谁都不顺眼。小雨，你是不是对爸爸有意见？如果呀，你不愿意嫁给邵团长，那爸爸也不勉强你。爸爸会用别的办法来收编他的保安团。谁让我就你这么一个女儿？爸，我没说我不愿意嫁他，我就是舍不得你们俩。小雨，快别说了。爸爸妈妈心里面也舍不得你，来，快吃饭吧。啊，你吃吧。快，给我跟上。
咦，人怎么不见了？走，上林子里看看。杨队长，久违了。你认错了，我不是什么杨队长。哼，你就别再装了。你们地下党就像山里的野兽，时不时袭击二六三师的运输线路。潘副师长一直在找你。怎么样，跟我走一趟吧。起来。老周，老周，好，来了。哎，小工，突然想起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？游击队隔三差五就会破坏国军二六三师交通线。潘涛一上任，为了树立威信和笼络军心，曾经秘密悬赏，重金搜捕我表妹。突厥兰和他的关系非同一般，不会不知道这件事儿。走了。我怎么没想到这一点？快，通知小杨，赶快离开师傅，他已经不在师傅了。你们已经通知他了？没有。我明白了，一定是红叶同志通知他的。看来红叶同志就在十一堂身边。别这么老拿枪指着我的后背，我不习惯。我也不习惯，可是没办法，为了你的安全考虑，我必须这么做。涂小姐，你真会说冠冕话。你知道我进石府是干什么的吗？这还用问？当然是暗中摸清石专员的底细。石专员是你们党国的忠臣，他有什么底细可摸？我进石府是为了挑起你和石专员更进一步的矛盾，让你们自相残杀。我和石专员没有矛盾，你的这点小花招根本无法得逞。那就等着瞧吧。要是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你就可以从我眼前消失，我绝不再用枪指着你。什么问题？九阳地下党的总负责人是谁？周瑜是谁？涂小姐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想从我这儿套出东西来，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我们那儿有的是对付你们这种顽固共党分子的工具，不怕你不招。干什么的？见一位老朋友。你是不是走错地方了？这里是专员大人的宅子，怎么会有你的狗屁朋友？哎，怎么回事？哟，周会长，你怎么连周会长都不认识啊？啊，你的眼睛是管出气儿的。周会长，别给他一般见识。不会，哼，他这双狗眼也不是天生的。周会长这话里有话啊。哎，周会长，您今天来一定有事儿吧？哦，我是向专员大人汇报第三批物资筹备情况。来来，到，请周会长到书房。周长，请。周长，胡小姐。对不起，我们乔副官吩咐了，这个女的我们必须带回去。这个女的是地下党，你们回去和乔副官说明这个情况，抓捕和审问地下党是我们保密局的事，让她最好少管。你算什么东西，敢和我们乔副官讲条件？信不信我崩了你？我手里的枪也不是吃素的。涂小姐，我们跟两位大哥回去吧，我可不想看着你们自己人打自己人。你最好给我闭嘴。
加上从重庆运来的那批面纱布匹，我看足够将士们过冬所需。周会长，你真是个能人，你每做一件事儿都让我刮目相看。你能跟我说说心里话吗？你说说，国军能过得了今年冬天？这个不好说。我一个小老百姓，还是不对政局评头论足的好。无论是任何政党、任何政府，离开了这些小老百姓，日子就不会长久了。周会长，我就想听听你们这些老百姓的心里话。我建议石专员还是到街上去听听大家怎么说最为妥当。我问过了，可是没有一个人敢说真话。这说明大家还是怕你们政府啊。看来局势是不好啊。怎么会发生这种事？这涂小姐心也太狠了，她竟敢杀我们的人。石专员，你忙，那我先告辞了。周会长，请留步，你也不是外人，其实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你知道了也无妨。就是有一个人潜入到了我们家，被涂小姐发现，可惜没留下活口，被涂小姐给打死了。是她自己撞死的。你说说，共产党怎么能培养出这样的人呢？一个个英勇奋战，宁死不屈，个个都是好样的。哎，周先生，你怎么了？真是太可惜了。这要是抓到活的就好了，你们就能查出他潜到这里的目的。这不是明摆着吗？肯定是冲我来的。您的意思是？我没什么意思。周先生，我想问你一件事儿。你真的去过吴江南岸吗？这共军马上就要打过来了，我哪敢去啊？不过，石专员要是想去，我倒是认识一些朋友，他们可以帮助我去。好，周会长，我把你这句话放在心里，等我想过去的时候，我一定会找你。好。石专员留步。周先生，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的私人秘书，我府上你进出自由。一定。只要你的警卫不再拦我就行了。罗连长，到。从今以后，周先生进出不得搜身，一切自由，明白吗？明白。石专员真是治军有方啊，请专员大人保重身体。告辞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周会长。会长，请您留步。石小姐，有什么指教？周会长，上次您救了我的命，我还一直没有感谢您呢，成天到晚的缠着您。这是我的一点私房钱，请您笑纳。哎，这个万万使不得，我周瑜可不是贪财之人。周会长，您是不是嫌钱太少了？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请您收下。在景阳，有一位代号叫红叶的同志，关键的时候，他会协助你们工作。啊，既然石小姐这么执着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告辞。这不是潘副师长吗？哎呀，谢少爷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哦，闲着没事儿，去赌场逛逛。潘副师长，你要不要去玩两把？不，我是军人，军人是不能赌博的。再说了，
我还有急事向石师长汇报。哦，那我就不多打扰你了。不过还请潘副师长有空的时候到谢公馆坐坐。啊，我劝你不要和石义堂走得太近，否则你我都要玩完。啊，好，好，你放心，我一定离他越待越远。好，那就再会。再会。站住！干什么去？去干掉那个女特务！他的手下至少有20个人，这还不包括石义堂配给他的警卫人员。你能靠近他半步吗？即便你能走到他的身边，你也未必能打死他。他不是一般的特务，在他手上牺牲的同志还少吗？他不差你一个。我不管，我要为我表妹报仇，死得太不值了。我哥的死就值了吗？周，你哥的周川同志上周在重庆码头被捕后牺牲在了保密站，还有他的妻子和女儿。自己人。周大哥，我可想死你了。你个臭小子，不好好藏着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你让我喝口水啊。你都不知道，这两天把我闷的都快成老太爷了。我可是来参加革命工作的，不是来享清福的。哎，快说吧，这两天有什么新任务啊？臭小子，你来的正好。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红叶同志已经主动跟我联系上了。红叶？对，我要带你去见他。谁呀？啊，我们想找红叶姑娘。好吧，跟我进来吧。走。阿杰，他们到了。报告。进来。师座，潘副师长到。潘副师长，让他进来。是，潘副师长请。师座，潘副师长，来来来，请坐。师座请。你。来人，泡茶。哎呦，师座，你可真是清明廉洁啊，这房子里就没几样像样的东西。这样吧，过几天我叫人给你送几样过来，那可都是我珍藏多年的精品哦。潘副市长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这些宝贝一定是从重庆带来的吧？哎呀，你看，真是什么事情都瞒不过师座的眼睛。其实就是本地的朋友送的。潘副市长，你刚刚到九阳，我就听说你在九阳结识了很多的新朋友，这真是让我羡慕呀。不值一提，不值一提。其实就是一些狐朋狗友。今天我来啊，是要向师座请示一件事情。请示就不必了。潘副市长，如果你有什么事情尽管开口，我会尽力而为。是这样的，
我认为从乌江到九阳和城区的防御应该做一些调整，确定防御的重心不能平均分配兵力，尤其是第三团和第八团这两支从广东退下来的队伍，应该据守在小坝、王家河这两处阵地，重点防御川黔公路的安全工作。一旦万不得已的时候，咱们就炸掉公路上所有的桥梁，让共军不能长驱直入。嗯，好，潘副师长，真是英雄所见略同，你跟我想得到一块儿去了。你去门口帮我们盯着。好的。小雨啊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藏得这么深，连我都瞒住了。以前我经常搅和你跟涂雪兰的事儿，你没怪我吧？我现在明白了，你是在保护我。周会长不愧是周会长，一点就通。哎，这什么地方？这儿是我妈的老家，刚才那个女孩是我表妹。哦。哎。怎么不说话？这太出乎我的意料了。他应该还没适应过来呢。如果让你那么容易就看出来了，红叶同志还能在专员身边潜伏那么久吗？也是。对了，你父亲知道你是共产党员吗？目前应该还不知道，不过我想他应该会很快知道。其实最近他一直都在怀疑自己身边的人。但他绝对不会怀疑自己唯一的女儿。啊，来这边请。你看看。对对对对对，这样就好，这样就好。我刚才进门的时候啊，还怕在你面前班门弄斧会不会笑掉师座的大牙呢。潘副师长，我看你啊是过谦了，你啊真是文韬武略，我打心眼里佩服啊。这样好，这样好。对了，我听说那份图纸只有一份，能否让我看上一眼，也好心中有个数啊。哦，没问题。不过嘛，图纸没有在这儿，你想想，那么重要的图纸，我怎么能随便乱放啊？这可不像你那些古董，可以到处乱摆吧。对对对对对，不过可千万别让共党分子给偷走了。这点你尽管放心，如果被共党偷走了，我就到乌江边上自杀，为党国殉职。别，师座不愧是党国的脊梁，潘某深感佩服。啊，那我什么时候能够看到那份图纸呢？这样吧，潘副师长，改日我在家里专门为你设宴，希望你能光临。这样正好，我都好久没有打过牙祭了。我父亲虽然不会怀疑我，但凭他的智慧，一定察觉出了我最近有一些异点。小雨，你一定要保护好你自己啊。谢谢你的关心。上次在龙马台，我恳求你带我一块儿去私奔，可惜你不领情。其实那时候我是希望你赶快逃跑，当时涂雪兰已经盯上你了。我真是太笨了。对，你不是笨，是太认真了。认真一点也好。啊，对，那是你们俩之间的事情，我就不插嘴了。啊，对了，小杨同志也是你劝他尽早离开师父的吧？是的，小杨同志的领悟能力可比玉强同志强多了，只可惜他还是牺牲了。都怪我们疏忽大意了。这也不能完全怪你们，只能说我表姐涂雪兰比我们想象中的更难对付。对了，以后千万不要在我爸身边安插新的同志了，盯住他的眼睛已经太多了，这样反而会让他顾虑重重，物极必反。我们应该尽早考虑到这一点，你父亲现在的处境非常微妙，稍有偏袒就会麻烦重重。
下一步我们该怎么走呢？我认为，既然你是共产党员，身份又这么特殊，为什么不直接向你父亲摊牌，告诉他我们党的主张？这样可以大大缩短我们策反的时间啊！这绝对不行。父女之间更应该慎重，尤其是目前，石专员从立场上来看，还是向着国民党的。如果小雨直接和他摊牌，肯定会给他造成巨大的压力。他现在要防着国民党，尤其是保密局的人对他的迫害，还要考虑女儿的安全。毕竟我们九阳地下党的组织力量还比较单薄，根本无法确保他们的安全。我的安全倒是无所谓，最重要的是我爸，他现在面临的对手简直太多了，无论是党内党外，还有谢公馆、宋县长、铁狮子、陆局长等等，哪一个不想除掉他？那个保安团的少尔卫，在表面上看上去对我爸忠心耿耿，可实际上呢，他的野心更大。这一切势力当中，我表姐涂雪兰，还有潘涛，他们是最危险的，他们会随时将我爸取而代之。而我爸，又是一个行为非常谨慎的人，在他和他的家人的安全没有得到确保的情况下，他是不会做出任何实质性的决定的，即便他已经有了一些想法。说得好。根据目前的实际情况，为了减少我们解放军渡江的伤亡，要先把乌江天险的军事布防图搞到手。